三思而后行。快去！每一步都颇具智慧。拿起武器。心怀智略，有话快说，我还有要事。保护江山，心有所欲，隐而导之。悉听尊便，恢复原样。百姓惠于此地，但建设不能懈怠。快撤！开战！斩遍天下！恕难从命。这样行不通，请下命令。快点，向前进军。万物岂有不灭之理，威加海内，乱世随定。一统山河，准备急行军，讨平逆贼，匡扶天下。杀呀！前进，讨平乱贼，澄清四海。精疲力竭，再难行进。一统山河，释放怒火，消灭敌军。秋日一过，便是冬季。法令必行。一统天下。你疯了吧？一统天下，保存体力。正在行进，众将听令。平定天下，出发。我绝不动摇，路径明晰，深思熟虑，每一步都颇具智慧，坚定不移。挽弓欲射，则屏息凝神，
一往无前。稳住阵型，智略所指，我之所在。不如去死。来开诚布公吧。狗贼有话快说，一见你就心烦。你这狗贼现在如何呢？该当如此，养兵千日，用兵一时。快点，杀呀！打起精神来，振作起来。不，这样行不通。正气如火，熊熊不息。摆设宴席，欢呼庆祝吧！恪守职责。军所向披靡，悉心节欲，待时而发。不行，该当如此。准备行动，真是无知匹夫，这也行不通。开战，振作起来，开战。众将且于堂前谈笑欢饮，迈向胜利。斗志可不能肆意燃烧。不行，心如利刃，深谋远虑，准备行动，稍事休息。我的目标十分明确，挫其睿智。诸位举杯相庆吧，我军势力得以扩张。
保固江山。天下宿命，尽在我等。准备远征，心境澄澈，天下庶几可定。百姓惠于此地，但建设不能懈怠。势如狂澜。充沛，如获新生。装待发。不，那就快点吧。智如流水。不断前行。保存体力，以备不时之需。心运良谋，静下心来。为了天下大义，我等心怀忠贞才有此胜。现在来尽情庆贺吧，满怀信念，奋力一战，准备作战，不露声色。整装待发，不断前行，不可勉强行事。全军注意，振作起来，统一行进。目标只有一个，大人，听您吩咐。
大人，有何贵干？大人有何打算？全军注意！遵命，悉听尊便。请下命令，烈火燎原。见识一下我们的激情。做好准备。恢复原样。要如高山一般屹立不倒，拿起武器，再打下去就完了。杀呀！准备行动，这样行不通，讨平乱贼，澄清四海。今天不行。打起精神来，全军前进，一往无前。谨遵命令，团结一心，行则同进，战则同袍，当断则断，向前进军。唯有扫清六合，天下才能平定，定乱安民。正气如火，熊熊不息。向世人宣告我军大业，一统天下。相信直觉，拿起武器，杀呀！全力奋战，则战无不胜。快去！我军如有天助，气焰大胜，点燃激情，痛击敌军。快点！
平息战乱。快去！智取胜于强攻，我等非蛮夷。不要分心，不行，开战！我军智略胜敌军一筹，看压他们只能消耗我军辎重。聚气凝神，为了天下大业。原地候命，坚如盾牌，势如利刃。稍事休息，做好准备，保持原样。杀！制行天下，向前进军。统天下，杀！此刻不宜激流勇进，智柔如水，以应万变。准备远征，一往无前。有话快说。说话小心点。狗贼有话快说，一见你就心烦，实乃高明之举。狗贼有话快说，一见你就心烦。那就快点吧，这是你我友谊的象征。